生活还得继续是吧？还年轻，慢慢来，路很长。来，一起进入那几天喝古方红糖真情六十秒。我知道我以前在读大学的时候特别幼稚，老是做欺骗你的事，但现在我们都也已经步入社会了，我也慢慢的从一个男生成长为一个男人了。我以后不会再这样子了，我希望你就不要走了吧。我们都在一起这么久了，我也知道你是什么样的人，虽然说你在生活中其实还挺包容我的小脾气的，但是我不知道我们是不是真的有未来还是什么，我感觉我们还是应该彼此多好好想想吧。你就不能再给我一次机会吗？我们都好好想想吧，想想我们是否真的合适。我帮你问一个问题啊，你准备留厦门了？回吧。来，请关门。我们的爱情到这儿来刚好，剩不多也不少。怎么了？想好了？为了他留在厦门？没有，我决定以后再也不会再欺骗他了，然后留厦门也会在我的一部分计划中。请回吧，谢谢你，请回。